亮怎么亮的呢？不是说这个屋子里就你一个人住吗？啊，是啊，这个地方平时是只有我一个人住的，不过还有一个人有他的钥匙。谁啊？你老婆？喂，你别吓我好吧，我还没结婚呢。我估计啊，是我老爸带他的情人来这儿度假了。那咱们现在怎么办呢？换个地方就好了嘛。哎，慢着，停车。喂，喂喂，去哪儿啊？我的情商和智商没你想那么低。楼上的不是你老婆，也是你情人吧？啊，吃这么多，不怕消化不良啊？嗯。行，行。撒油娜拉。小心。嗯。哎，你去。老师。喂，喂，喂。喂，亲爱的。算不算是上天赐给我们的缘分呢？今晚的话剧好看吗？不错啊。我觉得一般。啊？没有咱们俩上学的时候自己改编那个话剧好看吗？有印象吗？当然了，你演的朱丽叶嘛，我演的罗密欧。啊？咱俩反串了吗？能不能有点幽默感啊？好。当年的剧照我还留着呢。真的？啊。我那些照片早就被我妈扔包子炉里给烧了。这种一级文物一般都妥善保管，想看吗？当然。不过要去你家就算了，你妈现在手里还握着我的欠条呢。不用，不用去我家，照样能看。那怎么看啊？都带着呢。不可能。
有备而来啊。不是，我一直带着呢。哎，别动，地上凉。可以坐吗？能坐，全是纸，没什么东西。哎，你看，你当时戴个小眼镜。不也戴着眼镜呢吗？哎，你看咱们班这李健当时多傻，他那时候上学的时候。啊？一乐。啊？你怎么不敢看我呀？看你有什么不敢看的？我看你怎么了？看你。你说人家都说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，你倒是改变不少啊。我改什么了？哎呦，改变太多了。你当年可不这样，你当年给我写情书，在放学路上堵我，非得死乞白赖送我回家，大半夜的在我们家楼底下唱情歌。买不起玫瑰花，就跑去很远的郊外采野花来送给我。你还都记得呀？你不记得了？哪能啊，那可是初恋，人生这一辈子也就这么一回吧。那个时候多纯粹啊，就是想对你好，就是觉得对你好了整个世界都好。那我跟爱鱼比呢？这是两码事，这没什么可比性啊。你说你和爱鱼怎么能认识呢？笑什么？三个月前吧，尚伟志叫我们几个大学同学跟爱鱼他们广告部的几个女孩一起吃饭，就是野炊。爱鱼说喜欢吃我做的饭，觉得我做的饭是他吃过最好吃的，还说爱听我唱的歌。这么一来二去呢，就认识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尚伟之一直追着爱鱼。这么说，你就无意中给人横刀夺爱了？这不能算横刀夺爱吧？其实我觉得也挺对不起伟哥的。爱鱼的性格跟我确实也不合适。我就是觉得吧，你说尚伟之家庭条件那么好，人家爱鱼能抛下他。爱上我，我觉得挺感动的。算是受宠若惊嘛。其实就是有点小虚我。这一点倒是没变，还那么老实。我必须跟你说清楚了，我不能骗你啊。跟我说清楚干嘛呀？不是你问我的吗？说你老实。你还真是块木头，什么意思？你不懂？你说黄老师为什么给我们俩花去票？为什么非要让你把我叫过来，让我们花看呢？因为就两张话剧票啊，只能去两个人。要是三张话剧票，当然去三个人了。你这坏吧，舒一乐？不是我坏，我是真不敢说。有什么不敢说的呀？你说一石头啪把你脑袋打出血了，你还能再用脑袋啪再去碰那石头吗？你怎么知道是石头呢？那万一是馒头呢？我呢是个国营企业的小职工，月薪3000，没有独立住房，跟一家人挤一个80平米的小房子。我上头呢还有爷爷奶奶姥姥姥爷还得赡养。我这些我都知道呀，你干嘛跟我说这些？我又不是查户口的。
算了，你要不想说，那我回家了。哎，小曼，小曼，你要是不在乎我这些条件，我。你什么？我就开始重新追求你了。哎呀！那你打算怎么追我呀？大半夜的就带我在这大街上溜达呀？那你想怎么着啊？要不然你骑上你的自行车，带我去海边溜达溜达吧。初恋回来啦，我的爱情回来啦，回来啦，我初恋的初恋回来啦，我初恋的初恋回来啦。先坐吧，好。亲爱的，有件事啊，我必须得告诉你。说。你听完可别生气啊。得了吧，你是想说和一乐的事吧？对对对，怎么，旧情复燃了？算是吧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对不起啊。道什么歉呢？一乐又不是我的私有品，再说了，我们俩都分手了。你能不生气，我真的太高兴了。我能不能再问你几个小小的问题？哟，还想调查我跟一乐的前科？啊，不不不，我绝对不是那个意思。我就想证明一下，他是不是还像以前一样的老实。嗯，你说吧，反正码都送给你了，不在乎再添一篇了。问吧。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？这个嘛，可得感谢尚伟志了，是他不小心帮我和一乐搭上的线。今天我专门为了你找来了我的大学同学，业余高级半专业大厨舒老二做的。谁？舒老二。舒老二。老二，舒老二。爱云，爱云。你好。嗨。你好。上猴子你别瞎叫啊，小心我们接你老底儿。你别瞎叫行吗？你叫上猴子。别听他瞎叫。他呀，大名舒一乐，人生唯一的爱好就是钻研各种美食，是个标准的吃货。他就热爱生活。你就是个吃货。舒一乐，伟哥，他做的菜真的很好吃，我从来没有吃过那么好吃的菜。我们大家吃的都很开心，后来他就开始唱了一首我从来没有听过的歌。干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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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了。窗前明月光，照在我心上。窗台上玫瑰香，绽放你模样。雨中紫丁香，默默吐芬芳，花桥般柳树旁，走过人一双。偷溜走的时光，留下泛黄，定格住我们青春过往。傲然回首看幸福模样，靠在谁身旁，留不住的时光带走感伤，
剩下唏嘘感叹回想那时的我们，心色匆忙会在谁身旁，会在谁身旁，在谁的这首歌谁写的？以前没听过呀。我上学的时候写着玩的。你写的？啊。好长时间没唱了，特土吧？不啊，挺优美，挺深情的。是写给你的初恋女友吧？后来我管他要那首歌的词和曲，他不给，他说那是写给另外一个女孩的，不能给我，如果我想要的话，他会等以后有了灵感再给我写一首。开始我还觉得挺失望的，不过后来我就觉得他是个挺重情义的男人。哎，那他后来给你写了吗？写了。骗你的，他没写。真的假的？煮的。讨厌。说老实话，如果他后来给我写歌了，我也许不会跟他分手。我后来跟他果断的分开，一是因为他的家庭负担太重，二是因为我知道了他的初恋女友就是你。你知道的，如果一个男人不能给我物质上的保障，至少要给我全心全意最真最深的爱，他两个都做不到。所以我就只能放弃他，选择上尾之了。他倒没跟我说过这些。李姐，来来来，进来看啊。快交代，相中谁了？算了，快跟我说实话，是不是那舒一乐？你不会嫌他没钱吧？天哪，我这担心是真的呢。啊啊！你找谁不好啊？居然绕了一大圈，回过头来又找了个回头草啊！啊！我担心着他那可恶的妈妈，还有他那个啊，竟然能把自己的儿子、儿媳妇、孙子告上法庭的极品奶奶。别激动妈，你说我又不和他妈、他奶奶过一辈子。再说了，你要再找一个，你敢保证他妈就一定比舒一乐他妈好相处吗？好了，咱们不说以后，也不说那个妈妈，对不对？咱们只说目前、眼前、当下。是啊，说眼前。眼前是什么？十二年我和舒一乐又遇到了，在这十二年期间我和他都经历了很多段感情，都没有成功，所以又在一起了。这证明什么？命中注定。小曼，你怎么就不听话呀你？啊，哎呀，我没不听话呀妈。哎呀，什么？谁？李小曼啊，李小曼。儿子，你听妈跟你说呀，啊，你不会是饥不择食吧？哎呦妈，啊，您这说的什么话？您别着急，您先坐着，您坐着，我听，慢慢跟您说啊。您坐着，您坐着。您看啊，这选女朋友就跟填高考志愿似的，您让我报第一志愿吧，可不一定适合我；就算适合我，我也不一定考得上，是不是？现在咱们把第二志愿录取了，总比考不上强吧？
那，哎呀，这个李小曼这孩子表面上看着吧，还行。他关键是他那妈，你这太贪得无厌、蛮不讲理了。妈，那我要找第二个女孩，您就敢保证这第二个女孩的妈比李小曼他妈强？那当然，我是不敢保证了。可关键一乐，他这个事，他这事儿是这样的。你比如咱这个，咱吃苹果哈，咱们呀、啊、看不见这里边有虫子，马马虎虎给吃进去了。关键是咱现在知道这有虫子，咱还能吃得下去吗，儿子？妈啊，将来您才是李小曼他妈，您是个好苹果呀，是不是？又不是我到他们李家当上门女婿，人李小曼到咱家来过一辈子。嗯啊。那倒是这么个理儿哈，哎呦，可是李小曼她妈那样的人能教育出什么好孩子呀？那老话不是说了吗？龙生龙，凤生凤，老鼠的儿子会打洞。哎呦，儿子，你看你啊，你看你看你，你是个老实孩子，你将来还不让李小曼给吃定了？妈，您放心，我跟小曼都商量好了，将来我们俩意见不一致的时候，我听她的；意见一致的时候，她全都得听我的。那当然了，她。哎，你刚才那话是怎么说的？行，妈，你甭管怎么着了，反正将来绝对是您儿子当家做主。不是不是，老师他刚才怎么？你听我跟你说，那个一乐啊，哎，我问你，这个李小曼知不知道你没有独立书房啊？知道啊。那他知不知道咱们家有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、姥姥姥爷六个老人要赡养？知道。那他不嫌弃啊？不嫌。也不逼你买房？不逼。行了。我没意见了，娶娶。不是，老叔，你听我说啊。王启真啊，我今天把话跟你说明白了，我不管李小曼她妈有多难缠啊，只要这个李小曼是个女的，是个活的，哎，只要她不嫌弃咱们家老人多负担重，不让一乐买房就嫁给一乐，哎，我就让她进咱叔家的门。汉子，娶娶什么呀？什么？哎，就这么着了吧。妈，看我爸都说了，我跟你教训我。我心里特别扭，不是你等会儿你别动那刀，你哎呀，我给你削苹果。不，你这自行车加芹菜，你换一种好吗？你这不好使。红玫瑰加宝马是超必杀，你明白吗？你先这么说喜欢他，我觉得他比双永志帅。好，拜拜。头小心腿，小曼，你今天第一次去我家，我妈的脾气吧你也知道，她有的时候她有点那个，她要是那个的时候吧，你那个千万有点心理准备啊。放心吧，我当了那么多年记者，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的本事早练出来啊。啊，我不是说你妈是鬼。反正你要是生气的时候吧，你回头怎么收拾我都行，千万别那时候跟我妈闹啊。嗯，我要生气的时候，你就像当年那样，把手放在桌子底下。哎，对对对，紧紧握住我的手。来了啊！早给你开门呢。说你这人来了来了来了啊！啊啊啊！来了啊！小曼，阿姨，哎，请进请进。来了，来来，给我给我给我，哎，这谢谢。这是一乐买的芹菜。啊，水果都是小曼买的。哎呀，你不用这么客气。这种礼品包装水果可贵了，以后都快成一家人了，再买就买那种散装的啊，便宜一半呢。啊，是吗？啊，那我听叔叔的。小曼，快进进进，屋里请。哎，小曼，哎哎，这是我屋，那是我爸我妈屋。啊，来，快坐着。来来来，快请坐，请坐。小曼，好，来来来，不是，这水果。来，哥哥，这好。哎呀，好，这大樱桃。坐着，我给你给沏杯茶去啊。哎，谢谢叔叔。嗯。
姨，您吃根香蕉吧。好好好，谢谢谢谢。不吃了，这香蕉啊，热量太高，我怕发胖。不是妈，您以前不是最爱吃香蕉吗？您说这一剥皮就能放嘴里，特方便。以前是以前，人的口味是会变的嘛。啊啊，对对对，千金难买老来瘦嘛。阿姨挺会养生的哈。哎，那这样吧，那我给您洗串红提吧，这个热量不高。啊，不吃。哎，红提你吃起来又要撕皮呀，啊，还要吐籽儿，吃真的吃起来太麻烦。那要不这样，我帮您撕了皮，去了籽儿，放在盘子里，拿牙签一个一个端给您吃，您看吧。一乐，你们家厨房在哪儿？那儿，那个还是我去吧。别，我去，我去。你去干什么呀？我去把这蹄子洗了。不，你放着，我去洗。别，叔，您坐。我来。我去。不是，哎，不是，你先别这孩子。坐。嗯。啊？坐。您干嘛呀？您这是？您看你那个脸色，跟灰铁桶似的，搞阶级斗争啊您啊！不是，你懂什么呀？你们懂什么呀？如果说我这个未来的婆婆那么容易被搞定，那将来我就不容易搞定她了。水浒你们都看过吧？那武松进大牢还得先挨一百杀威棒啊。什么呀，人家准媳妇初次见公婆，你什么武松啊，什么杀威棒，什么坐大牢啊，干嘛呀？废话，不懂啊。女人结婚跟坐大牢一样啊。我到现在嫁给你们叔家几十年了吧，牢底还没坐穿呢。今后你们俩在这家的地位，我今天就得给定下调来。您定吧。走，怎么回事？这孩子，你这就给人家了，去吧，你给你对象看。甜，哎呀，有点甜的有点腻人。这甜的水果吃多了，肯定会得糖尿病。对了，小麦，哎，就是上次你还那钱，不太对。啊？怎么不对啊？就那利息的算法不对。就我后来算了一下，发现你少给了我几块钱。哎呦妈！啊。没事儿，阿姨，那就按照您的算法，差多少钱，我现在就补给你。啊，不，那倒不用，反正以后大家毕竟是一家人嘛，对吧？肉煮烂了都在锅里。不过现在毕竟还是两家人，我得把话说清楚了，我吃亏，我得吃亏在明处，你说是不是，小曼？对，您说的一点错都没有。在国外啊，特别注重这个债务债权的关系。那就算是亲父子、亲兄弟，那也得明算账呀。您这是与时俱进，与国际接轨。妈，怎么了？吃核桃吧，妈。小曼这两天生火不能吃辣椒，我都记住了，你倒忘了。我没忘，我就是不想顺着他。哎，他受得了呢，就是咱家媳妇儿；受不了，早断早。哎呀，你太亏小曼面子了。你说上次艾雨来多宠她呀？那我不就记着上次的教训了吗？你说现在这独生子女都让爹妈给宠坏了。哎，就这李小曼，单亲妈妈带大的孩子。那身上不定藏着多少毛病呢！我现在不打压着点儿，那以后咱一乐能在他面前抬起头来吗？那你应该有点分寸啊！你说咱家一乐能再处上对象多不容易！我跟你说，你就不懂，这艾雨跟这李小曼不一样。哎呀，这艾雨啊，一看就是咱家儿子追人家，所以咱们在人家面前得矮半截儿。这李小曼呢？十几年了，对咱家儿子旧情不忘，所以咱们，
月底挺直腰板扬眉吐气了。你就挺直腰杆扬眉吐气吧，弄黄就好了。哎，菜来了啊！来啦！哎，哎，这是啊，这么多筷子！不是怎么回事？怎么八双筷子啊？妈，小曼今天采访了一个卫生专家，人专家说了，每个人吃饭的时候最好用两双筷子，一双呢吃饭，一双呢夹菜，两双更卫生啊。对，这样吃饭好啊，这样好。好什么好啊？真的，我们说家没有这么多讲究，反正每个人就一双筷子，吃菜啊，吃饭啊，那一家人嘛，也没有觉得什么不卫生的呀。啊，不就多洗双筷子吗？我洗。不是你洗我洗的问题，不是我就说你今天专家说你用刀叉更卫生，是不是咱们把这筷子全都扔了，换成刀叉呀？哎，不是阿姨，其实吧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就是今天听那个卫生专家讲吧，我觉得挺有道理的。其实，在我们家吃饭，我们每人也只用一双筷子啊。我这不是第一次来您家吗？我倒没什么，我就怕你们介意。哎呦，你说你，哎呦，你说你这个臭小子，耳朵根子怎么那么软啊？听风就是雨的啊，可不是吗？小曼，我跟你说，咱中国人呢有中国人自己的习惯，说你不能跟那外国人学，你太矫情了。现在这专家也是，一个个的高高在上，严重的脱离实际，是吧？整天不琢磨着干正事，就琢磨着怎么糊弄咱老百姓。哎，我把这筷子收了。没事没事。哎呀，你说我就找着少一道菜，我忘捞泡菜了。哎，你看我手有油，你手是不是没油？走，来，这么多菜，捞泡菜，太挺多的了呀。啊？怎么回事？没洗手的。哎，不是怎么样？不是怎么样了？你还生气呀？这狐狸尾巴终于露出来了吧？哎。用一乐的手改变咱家吃饭的关系，他也不想想这个家谁在当妈呢？我求求你少说两句吧，给孩子们留点面子。不是，我不就跟你说了吗？就这个李小曼，他就不是个省油的灯。一脸哭相，心里凉凉。幸亏我呀坚持原则，一举粉碎了他夺权的阴谋。哎，叔叔。哎呀，妈，那个泡菜哈。来，小曼。哎，阿姨。哇，啊，怎么了？快坐，快坐。没事，我麻筋儿了。哦，来，看你们俩坐啊。来，老师，我给你盛饭。先给孩子盛。啊，先给你吧。对，哎，那你们都辛苦半天了。妈，我来啊。给阿姨盛。啊，没事，你先来吧。这，来，小曼，动筷子吧。啊，我等一乐。吃吧。哎，吃吧。等我。我嘴里这两天上火长溃疡了，我也那一吃辣的就特别疼。嗯，哎呀，这事儿赖我。我那个一乐跟我说了，说你这两天上火不能吃辣的，我给忘了。没事没事，阿姨。其实吧，我平时特喜欢吃辣的，就是这两天刚好赶上不能吃。我就拿点汤泡点饭就行。哎呀，你这。没关系，叔叔，挺好的，吃吧。哎，对了，一乐，你不是很会做饭吗？什么时候露一手啊？当然了，今天你第一次来，我爸让我陪着你，不让我下厨房啊。以后我天天做给你吃，想下厨房没机会。偶尔啊，
偶尔做一次就行了。厨房那种地方哪是男人常待的地儿啊？你说弄一身油烟子，同事一闻还不笑话你啊？我爸还天天在厨房泡什么呀？就是，没事。不一样，因为我是一个老气管炎了，那个一闻那油烟子我就咳嗽，真的。再说小曼，你说一个好女人，怎么舍得让男人说老围着锅碗瓢盆转呢？你说是不是啊？对，阿姨，男人吧就应该有远大的志向，就不应该老围着灶台转。说的也挺有道理。对呀、啊，吃饭。怎么了你？怎么了？妈，这菜太辣了，放多少辣椒啊？不至于啊，这。憋死我了。深呼吸，别生气。那个我妈那脾气吧，就那样，处久了你就知道了。她是有点这个小心眼儿，嘴碎。可这个时间长了，你就说她人特好，心也特别好。得了吧，我能不生气吗？哎，人家爱雨当初上门的时候，你妈怎么就能百依百顺啊？一轮到我，你妈就是捡软柿子捏。您哪是软柿子，您是硬榴莲呐。你才榴莲呢。我是榴莲，你别生气了，你敲两脚，你踢我两脚。反正我不管，母债子偿。你今天必须想个办法让我高兴起来。我有三个办法。那第一个呢，就是你请我吃顿海鲜撑死我。呸。那个第二个呢，你亲我一口美死我。滚。第三个，小乐子给你当一辈子奴才累死我。行吧。那就第三个吧，去推自行车，摆架海边。大林啊，这哎呀，我算知道什么叫幸福，幸福，那就是现在。小手一拉，小日子一过，一起看看电影，逛逛沙滩，周末再一起爬爬山。有钱咱吃哈根达斯，没钱咱就吃路边的热热的烤地瓜。哪天呢，再赶上这月黑风高的好天气，咱找个风景秀丽。不收门票，咱俩情投意合，干柴烈火，咱把那中华民族传承的事儿再研究研究。呸！臭流氓！别跟你开玩笑，这是我能给你的幸福，是你双手能抓得住我的老的幸福。听你这么一说，我心里还有点小感动。可惜呀、啊，可惜这12年前你妈就给我定成臭流氓了。这黑锅一背，背了12年。哎，要不然咱今天就趁着月黑风高的好天气，咱把那中华禅城的事儿研究了。李小曼，干嘛？我是认真的。我也是认真的。再说。啊！你要干嘛？我要给他杀了洗洗澡。
有问你。